恭喜诸位进入云尊的决选。这云尊属天界5尊之一，乃天界至尊之位。蓝风帝君今日另有要事，缺席大典，委托老仙代为揭晓。他已事先与各家仙长、各司掌殿一起，将心仪的人选投进这乾元鼎中，还请诸位莫怪。有劳仙君了。恭喜了，木月仙君。多谢。恭迎新云尊就位。恭喜恭喜！华叔代表思路殿会全力配合云尊的工作，共护仙界平顺。有劳殿下。华叔殿下，蓝风帝君去了何处？帝君，他不让小仙告诉别人。别人？我家殿下与帝君的关系你是忘了是吗？小仙不敢。帝君他这些天一直在青龙台，从未归来。青龙台？这青龙台为何会被云雾结界遮住？帝君究竟去了何处？帝君，施茶戒，清净秦茶，堪当明审为上。不勤其职，数有千犯为下。蓝风顿眼灼目，不达实情，是为施茶。蓝风自领护灵剑损毁之罪，行刑未毕，他者不得擅入。包庇戒。难道帝君已经知道殿下与此事的关系？蓝风袒护妾私，是为包庇。蓝风，你已受戒3日，9981道戒令均已受齐，所犯过错暂且勾销，不必过度自责，即刻返回履职。蓝风，有愧历代天帝之亲传印绶，有愧凤元之所托，自知德不配位，难堪此人。待凤元归位之时，蓝风自请离任。你为何独自前去认罪苦修，还让侍从瞒着我？这观世镜既已坏了，便收起来吧。舒儿，我都知道了。那日我便觉得蹊跷，这好端端的观世镜，怎会突然失去灵力？于是，我便亲自仔细查验，结果在上面发现了一道很细微的仙力。雀羽净水。你是怀疑我？这世间本就没有几样法器能够抹除观世镜，雀羽净水正是其中之一。
此物乃是孔雀族的秘宝，非一般仙妖所能得到。况且，这天宫里还有哪位孔雀族人能有这般能力呢？我知道，你素来不喜欢阿音，所以你索性寻机，抹去镜中的画面，就是为了顺水推舟，将此事的罪责推到本就嫌疑重重的阿音身上。可是舒儿，你知道你这么做，可是会让他一个无辜的仙士遭受不白之冤吗？若不是古镜和阿音及时找到了破坏护灵剑的修魔者，此事险些掀起仙妖两界的战火。你既是这么觉得，何不命三思审我？为何要自领罪责？我怎会忍心审你？其实早在这之前，我就已经试探过你，确定你身上毫无与魔相关的气息。我知道，舒儿，你对护灵剑并非有所图谋，只是一时糊涂才对阿音出手。如果是这样，我是完全可以把你拉回来的。你放心，这件事情我不会告诉任何人，但是也使我深深地辜负了风渊殿下对于我的信任。我亦不能不追究此事，所以这一切罪责由我自己来承担。你我犯下的罪过，将遭受的所有天谴，皆由我来受理。舒儿，这些年，你因为兄长资质平庸，父亲年迈，你花费了无数心血，为孔雀族筹谋很多。我若不在此位，我定会帮你分忧。但我既然接了这代天帝之位，凡事就必须公允。所以，在武尊投票中，我只能将票投给德行更生的仙君。你如此廉政无私，不必你替我领这些罪罚。你想如何惩罚我？你说好了，无论什么我都受得起。如果我罚你嫁我为妻，由我来一生一世照顾你，你可愿意？你说什么？你都已经知道了我是怎么样的人，为什么？舒儿，我所说的这一切，不是为了指责你，我只是希望你不要再去伪装自己。我蓝风爱的是你，全部的你，连同你的骄傲、你的敏感、你的不安，甚至是你身上所有的缺点，我都能接受。功过得失，我们一同面对。我只希望你不要藏在心里，独撑这一切，活得如此疲累。爱我的全部。你以为你娶了我，我就会改变了吗？今后我更会借着天后之名，处处机关算尽，做尽唯利是图之事。那我亦会用我的全力去阻止你，免得你再伤人伤己。那你最好爱我久一点，免得我成为太坏的。放心吧，有我在。
会一直拉着你。你还来找我做什么？上次帮你们换回护灵剑，我险些被发现。现在尸神花种你们已经拿到，接下来无论发生什么，我绝对不会再参与了。怎么，不怕那小火凤回归了？该做的我已经都做了，再这样下去，不用等到他回归，我定已经被仙界处置了。也罢，我答应你可以退出，不过你得再帮我办最后一件事。这件事之后，你跟我之间一笔勾销。很简单，你只要引得贤善他们师兄弟3人离开大泽山即可，剩下的事情我自会找人办。自从遮天伞被华叔炼去以后，大泽山的仙脉一直靠结界低微的灵力所护。前些日子，贤主有伤在身，仙力受损，所以点燃九星灯一事一直未能开启。而今，师弟身子好转，我们应当立刻燃灯护脉才是。我已向天宫告教，2位师兄燃灯之际，我会负责拱卫山门的。师父师叔，凤影的镇魂塔出事了。先去梧桐岛。今日辰时起，镇魂塔开始动荡不止。我在这里修复了半日都未见奇效，所以才命人去大泽山向各位求助的。原来大泽山的仙脉在这儿。果然是大泽山掌教，好厉害的屏障！还好有魔尊给我一道秘符。凤鸣长老，这镇魂塔为何会突发震荡？凤影的仙元太久未归，镇魂塔的灵力越来越弱，是日积月累，才酿成此祸。那这镇魂塔可还有挽救的余地？需要凤影的8分仙元，才能将其稳定下来，不然只怕不足半日，凤影的肉身将腐，永远的消失在3界之内了。凤鸣兄，除了此法之外，可还有别的办法可以暂时稳住凤影的肉身？还有一个办法，但是从未有人用过。需要庞的仙眷2分仙元注入到凤影的体内。长老，那我去。不可，师兄要主持山门大局，还是我来吧。2位长老终究都是外人，凤凰是我们凤族的领袖，理应还是由我来献祭。你们何须争执？凤鸣有伤在身，若定要献祭仙元，古今责无旁贷。不可，
阿锦，这仙元一旦献祭进去，便再无法找回，此生将受因仙元离散而仙元震荡之苦。还是让我和你二师兄……我知道两位师兄疼我，但凤影仙元散尽之事本就因我而起，让我来献祭仙元，也算是一种偿还。小师姑，小师姑，青衣，你怎么来了？这我哪出事了？小师叔要献祭仙元，留住凤影的肉身。凤鸣长老说，要想留住凤影的肉身，需要他的8分仙元，可是如今还差2分。小师姑，我记得你上次说过，幽冥界无同数，你们能不能想想办法，去找到幽冥王，拿到他手里的仙元？否则，小师叔一旦献祭出去，将会仙元残缺，终身受震荡之痛。青衣，你先别着急。阿九、叶爽，你们随青衣回去，一定要阻止阿锦。好。回去幽冥界。哎，等等，你上次救了3生石都没拿走仙元，这次我能有办法。我陪你。不用了，这一次只有我能救他。我们必须快点，否则就来不及阻止小师叔了。我答应用我1半的灵力换凤影仙元。小丫头，你已经知道了水凝兽的内丹灵力就代表了寿元，你还愿意交换？我愿意。敖哥陛下不也是为了修颜，倾尽所有，殚精竭虑吗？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幽冥王威震3界，若不是您的允许，谁又敢在修颜楼贩卖入宫殿的令牌？那日我见了修颜，他的灵力十分微弱，而我们水凝社又有修复的能力。敖哥陛下在修颜楼收集奇珍，又煞费苦心想要得到我的灵力，想必就是为了修颜，对吗？小姑娘，你终究还是来了。你这么做，那位师兄不会心疼吗？我的命本就是他唤醒的，我也愿意帮他了却这种夙愿。此刻，噬神花种应该种下了吧？阿锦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师兄，这点痛我受得了。师兄，继续。
燕爽殿下，你们这是何意？古晋，阿英得知你要现仙缘，叫我们务必前来阻止你。要不是阿英死命拜托，我可不会来救你。此术法若是贸然中断，不速速恢复的话，怕是前功尽弃啊！我就是来打断的，阿英交代过的。阿英呢？她现在在哪儿？她说自己有法子，就独自去了幽冥界。阿英说的法子，你知道是什么吗？不好，阿介，阿英，怎么样？还烦请赶紧将凤影仙缘给我，我要拿去梧桐岛。若是阿金的仙缘进了镇魂塔，可就来不及了。幽冥界的梧桐不同于别处，要慢慢取出。等我取出后，再用幽冥界的移形之术送你去梧桐岛，必定能赶上。多谢。阿英，作为答谢，我有个礼物要送给你。我成下郡了，但仙力修炼还要顺应天命，所以我只能先帮你到这里。等若日后阿英还有什么需要，修颜必定全力相助。多谢敖哥陛下。你叫我什么？我知道你就是敖哥陛下。我们水宁圣灵力9人，便会留下气息。此前在修颜楼的时候，曾为修颜楼主输送过灵力。小丫头，你已经知道了水灵兽的那丹灵力就代表了寿元，你还愿意交换？当时镇梅血魂扳指上就有我留下的气息。此扳指绝不会有2枚，所以我便知道你就是敖哥陛下。小丫头确实伶俐，这万年来发现此事的仙君，你是第一个。不错，我确实是敖哥，但同时我也是修颜。11万年前，我与敖哥诞生于上古神界，本是一对双生兄弟。敖哥天命私生，我私灭。我修颜，我敖哥须此生为3界立心，为百姓立命，护万世太平。神界择定我为幽冥王，成为皇权的引路者，而敖哥为天宫之主，统帅天界。后来，7万年前那场魂魔大战爆发，魔神明启与众魔冲破9渊煞域的封印，而帝卷与颐和真神恰好入世历劫，都不在上古神界。只有我和敖哥率数万神将下界平乱。愚蠢！区区2个新人，妄图阻我，受死吧！敖哥！修颜，好好活着，走！
冰解之法，诸神沉睡未醒，3界留我2人守护，我绝不会让你屠戮3界。终于，我以冰解之法重新封印住了救援。修言，修言！修言！但代价是我的内丹四散于天地。敖哥找到了我的内丹碎片之后，不惜为我闯进生死殿，偷走生死簿，找到了在人间历劫的颐和真神，求他以混沌之力为我凝聚内丹碎片。颐和真神，求你救救修言！你兄弟双生，诞于乾坤台，司职乃天降而成。你司生，他司死。你是天地地心，生来你就长天地喜，而修言则只长3界历劫度恶。我若以混沌之力助修言重生，那他在酝酿神力重新复活的这数万年，乃至数10万年里，乾坤台将不会诞生新的历劫引路者。无人掌管历劫度恶，3界乃至神界都将大乱。真神，那我可以替他做历劫引路者吗？我和修言是双生兄弟，如果酝养他的内丹，不出1000年，修言的神智便可清醒。到时候他可以借我的肉身掌管幽冥。因我们乃双生，神力本源一致，敖哥便以他的身体为器皿，让颐和真神将我的内丹碎片聚在他体内。从此，我们一体双生。但因我是黄泉引路者，这段漫长的修复内丹期间，无人可在黄泉引路。参见陛下。于是敖哥自愿放弃天帝的身份，来到幽冥界，代替我成为幽冥王。因为修复内丹需要大量的灵力，敖哥便修筑了修岩楼，以入宫令牌来换3界中灵力深厚的奇珍，以此来为我酝养内丹碎片。要不是这棵梧桐树，只怕我俩早已支撑不住。如今阿英也有想要守护的人了。都7万年了，3界沧海桑田，你这态度却是一点都没变啊，修言。才7万年，我们永世都会在这里。你倒是心甘情愿，只是可怜了你的弟弟。我听说他虚耗万年为你修复内丹，却不知你的内丹碎片在我这里。你为了封住我，葬送自己的一生，还赔上弟弟万年光阴，值得吗？守护3界本就是我们2兄弟的使命。我相信换成敖哥，他也会这么做。我本以为神界都是些道貌岸然、贪生怕死的家伙，却没料到还有你这般超脱之人，居然能使用冰解这等神法。修言，7万年了，3界早把我们忘了。你为了口中的3界，内丹散尽7万载，可3界又有多少人记得你的功绩？你不如放我出去，让他们重新认识认识。我既已为你重铸了肉身，你只要出去，与敖哥凝聚的内丹碎片合体，便能完好如初，再当3界之祖。
魔神，你有超越生死的力量，仅用内丹碎片，便能为我重铸肉身。如此强大，我怎么敢放你出去？而且我不在乎三界是否还记得我，我只在乎我能否封住这结界。能多一日是一日。禀报陛下，古信大闹前殿。敖哥，敖哥呢？让他出来！都聋了吗？敖哥，给我出来！阿叶，阿叶，你没事吗？凤影的仙缘我拿到了，速速拿去镇魂塔。敖哥陛下没有为难我，还帮我晋升了。阿叶，阿叶，让他走吧。阿叶，阿叶，我是不是跟你说过，不要用自己的内丹灵力去换仙缘？你为什么就是不听啊？就当做是我还你从禁锢里将我带出来养育的恩情。你欠乌吞岛凤影的，我替你还了。可你不是碧波，你没办法像他一样活千年万年。你知道失去一半寿元意味着什么吗？我知道，不过我算过了，还有50年，足够去做我想做的事情。事已至此，你放心，我就算寻遍三界，也一定会找到为你延续寿元之法。神君那日亲手掐断情丝，我便就清楚您的心意，也不打算再纠缠。拿回凤影仙缘，并不是想要先恩图报，也不是想借此挽回你。你还是赶紧去吧。阿叶，阿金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阿英他为了2分凤影的仙缘，跟幽冥王以自己一半内丹灵力做交换，白白折损了一半的寿命。什么？师兄，阿英会不会是因为这个原因？古静，阿九，阿九，早是幽冥王那边要这种条件，为何不早告诉我们？你是不是故意演这种苦肉计，就是为了让阿英去交换灵力的？阿九，说话！阿九，师兄，我现在只想知道，有什么方法能让我在50年内为阿英延续性命？阿英恐怕没有50年了。师兄，这是何意？阿金，你有没有想过，水凝兽早已绝迹6万年，为何阿英会出现在我们后山禁锢？还有，这颗水凝兽蛋，为何6万年里从未出壳现世？7万年前那场伏魔大战，诸多仙兽不幸被灭族，而水凝兽便是其中一只。当年，阿英的父母将尚未出壳的阿英和她妹妹托付给了师尊，便离去伏魔，再也没有回来。
师尊为何不让他们降世呢？这是阿英父母的意愿。当年，阿英母亲怀着他们时，被魔所伤。后来，虽然勉强生下阿英和她妹妹，但其实她二者的仙缘已被魔所伤，很难破壳而出。阿英后来虽幸而出世，可她的寿元最多也只是10年。10年，10年。10年。10年，是该让他降生，看过这世间后死去，还是该让他永远沉睡？阿英的父母无法决策，便留给天意来定。他们求师尊将阿英封于后谷，若他命中注定能够破壳而出，那便是这孩子该当有此短暂的一生，此生际遇，皆听天命。10年，阿英献了5年的寿元，已在世上有4年多，也就是说，阿英生下的竟然连1年都没了。我不信，这不可能！难道没有别的方法可以救他吗？仙兽想要冲破寿元桎梏，只有化仙为神。化神肯定来不及。水凝兽仙体孱弱，这恐怕就是水凝兽的天理命数。但我不信命。既然阿英可以逆天而出，我也定有方法可以救他。是啊，师尊，那么多的典籍，一定能找到法子的。书上没有，我和贤主早就翻过了。书上没有，并不代表没有出路。碧波，就像碧波，碧波不就是个特例吗？水凝兽一族虽灭，但在这3界之内，还有碧波与他有血缘连结。我去紫月山找他，这个方法我定要找出来。怎么回事？给阿英延续寿元？没错，你是水凝神兽，你可有办法？这是逆天而行的事啊，太难做到了。你要是有办法，告诉我。这个有办法就说啊，碧波。